小强力磁铁啊。哎。这下面很小力哦。什么东西很小力？那这下面很小力哦。对，可是这个都是强力磁铁哦，这个是大颗的强力磁铁，你手上那个是小颗的强力磁铁，知道吗？那这个啊，弟弟，这个就不是强力磁铁，这个是胶磁。胶磁，对，因为它软软的，它会。它胶磁铁。对，它是胶磁，然后这个是强力磁铁，好、哦，那它们都会吸，只是强度不一样，一个比较强，一个比较弱，知道吗？你要小心哦，不要吸到自己的手，好不好？妈妈。啊？拿不进来。那可以的，你拿下来看看，用力，用力就可以了。那强力磁铁的话，你只要碰到铁啊，哦，或者是铁类材质，它都会吸。小力。对。小力磁铁，大力磁铁。对。哦，这个不要玩哈，这个太大颗了，我先把它收起来，好不好？啊，放在这里。好，放在这里的。OK， 去找阿宙玩吧。